现在呢，就是咳嗽的病人，其实在临床上挺多的。这段时间就遇到了这样的问题，就是很多病人在这个咳嗽的初期，也就是我们西医所讲的支气管炎呀，这个发作的初期啊，上呼吸道感染发作的初期，经过抗生素治疗以后呢，咳嗽的症状以及这个上呼吸道感染的症状呢，很快缓解，但是呢，反复出现咳嗽啊，这种病人现在在临床上见到的挺多的。这个时候呢，其实中医治疗也是很有用的。例如，我们对于这一部分病人，如果他除了咳嗽以外，干咳无痰或者少痰啊，也可以伴有口干口渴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沙参麦冬汤啊。如果呢咳嗽痰白，我们可以用二陈汤加味。其实临床上用的非常多这一类病人。当然呢，对于咳嗽啊，我们现在刚好已经入伏了吧？我们现在各大医院都在做这个三伏贴啊。如果反复的咳嗽不愈的，建议可以做一些三伏贴来进行治疗啊。同样呢，也可以拔罐啊，这里可以用的。